50块钱吃新疆，人间烟火赶大集。今天我在和田二街。你好，给我一份缸子肉。下雪先喝汤，一辈子不着慌。咱们先来碗缸子肉。缸子肉是最适合情侣吃的美食。给你表演一个啊！我是你的什么？你是我的缸子肉啊！啊，人家是缸子肉，你这样我就可以把你捧在手心啊！我操，烫！看看这块肉，横不横？不够软烂，香啊！这才叫吃肉呢！哎呀，舒服，暖和。老板，我要4个装坚果的小船儿。老板说叫坚果塔，多好看！下面是点心，上面是满满的坚果。好吃好吃。老板，我要2个1把抓，1把抓3块钱一个，买了俩。都是烤包子嘛，但是它是酥皮的，比普通的烤包子小一点，但是比普通的烤包子好吃。前面有家点心店，看着还挺诱人的啊，馋呐，看着就好吃。这个看着倒挺好吃的。老板说这个东西叫巴克拉瓦，挺贵的，10块钱这一块。酥皮、奶油、核桃、蜂蜜，还有点酸奶味儿。雪越下越大，吃饱喝足，特别暖和，一点都不冷。回家。